和田山流水料如果它的品质比较好，是比较适合收藏的。从价值上看，和田玉山流水料比山料要高，但是在市场认可程度上却不如山料。玉石市场上的和田玉，除了各种牌子挂件手镯或珠链的山料，剩下的就是可遇不可求的籽料。提及山流水料的基本很少，但这并不妨碍它的价值所在。但要判断它的价值，主要是从它的质地和雕工等原因来衡量的。和田玉山流水料属于新疆和田玉的分类。和田玉山流水料的形成是这样的：山料从高处跌落山脚，同时受到自然现象的侵蚀、雨水冲刷等等作用，其表面会带有比较明显的风化、磨蚀痕迹，既有棱角，同时也相对光滑圆润。它的价值比山料高，但是又无法和籽料相比，是一种处于山料和籽料中间状态的玉料。而衡量和田玉山流水料价值，首先就是质地要好，无论产出状态或产地如何，料子好才是王道。其次，雕刻和加工技术好。俗话说，好料配好工，优质的玉料遇到技术高超的雕刻大师，才能最大程度地发挥它的优势，同时也可以规避一些缺陷。有人甚至说，好的雕工可以让一块普通的玉料发生惊艳的改变。虽然符合这种说法的作品不多，但从另一个方面说明了雕刻和加工的重要作用。雕工技术好的同时，雕刻题材的选择也非常重要。题材选择既要考虑的因素很多，不仅要看玉石本身的特征，也少不了对当时审美观念和流行趋势的考虑。题材适合才能让作品的市场认可度更高，从而为和田玉的价值加分。再次看颜色如何，和田玉虽然以白为贵，但是还有很多值得购买的颜色，比如碧色、青色、糖色、墨色等。而颜色虽然是属于主观因素决定的，并不能决定和田玉价值，但是价值高的和田玉颜色要么明艳动人，要么色容于玉。因此，衡量和田玉价值不能少了颜色因素。从价值的角度上来说，并不会出现天价的那种情况。在市场中的山流水，普通的山流水要高于山料的价值，但还是要差一些，相比籽料。如果料子好的话，还是很值得收藏的。